连续去年台南400由着市府观光旅游局，甲着纽西兰台湾国际度假文化交流协会共同举办的国际餐饮艺术挑战赛，今年将伫10月14到16来登场，希望透过竞赛提升台南美食的文化，打造国际美食艺术的舞台，嘛毋望未来会用得到中央的支持，推动台湾来走向国际。武侠界最高的比赛是在华山论剑哈，所以呢，我们是不是要行送哈所有的美食的一个怎样挑战，国际性的挑战就在台湾，好不好？好。刚才我跟立委报告说，哎呀，我们应该请中央也来办理这样国际美食竞赛，就在台南，因为我们从去年台南400已经办第一届，有10个国际的国家来参加，今年虽然6个，但是不少啦。我们也期待了哈，台南是一个美食文化之都。现在在这个挑战竞赛以后，再成为国际美食艺术的国都。我们所有各国的民族也来到我们台南来互相切磋厨技，这是最重要的。因为大家都知道，咱台南嘛除了是美食之都，也是小吃最棒的地方。你看米其林、必比登都在我们台南所以我相信未来我们有更大的量能。我相信今年虽然我们没有米其林，但是我们明年一定有米其林。市府观光旅游局长林国华表示，去年赛事受到热烈的回响，今年则升级推出 TIFBC 的挑战赛，比赛类别更加丰富，评审的阵容嘛更有国际的视野。伫活动宣传记者会，包括竞赛委员会主席，甲着纽西兰台湾国际度假交流协会会长拢到场。报名参赛从今日起开放到9月28，欢迎各界参与的一人、组织的好手踊跃来参加。详细赛事甲着报名资讯，会用到赛事的官网来查询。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